包客包客。嗯 ，A 栋，好、哦，哇，这个能不能进电梯呢？看我的数学有没有算得正确。接搬家，Go！考验开始。哇，你看我们的撞球桌。你看，哇，安尼敢袂过？阿弥陀佛咯！无啦，杀过。哎，大家保佑。进去上面哦。要保佑，要保佑。哎，按一下，按一下。我觉得要倒另外一边来，我谢玫瑰安尼图图绝对袂错，嗯，出去拿两件免费过来，然后那个电动的都拿来了，加几块两条，冬天的，这样就可以进去了。是啊，对。我把那骨架跟面板全部。哦。应该就进去了。对啦，就差这个厚度。来接下去啊！你不代表。可以，你电动，电动来了。你电动不要紧了。好快吗？只要向你的那块条，五个臭皮匠都没办法把它摆上去。我被你们
海鲜机器人。对啊。嘿嘿，对对对。不然要按鬼了。这个真的过。撞到没关系。撞到都好。好鬼啊！撞到都没关系。按开。加个。好，这里啊，这里啊，走了。不行吗？不行吗？还是不行。差呢，我感觉我们就等一下下。嘿啊，可是差这个内底这个宽度，直接拆开哦。宽解开来。这里变一个框框，门太神奇了。加加，一拜一拜，刚刚好，没有这样，安尼空间就盖多三了。左转。对。哎呀，真棒！运气啊。对对，这个灯下面，嗯。你头上的灯啊，嗯，所以，那我们看这样，好，三楼，快跑，阿姨，阿姨毕业掉啊，来，阿姨，哎，好啊，好，慢，阿姨。来，我先去出来。来，出，各出，各出。哎，好，出来。来，讲。等。来，不好意思，破题出来，我不好意思。破题出来，我想特别。来，啊，这安尼会使吼？好，过。系啊，你入座是要从啊？来。对，因为这个应该是在上面，我没有哎，它是合上去的啊。合上去，可是重点这个，我们要给它两边的。
那你先把它摆上去。先把它摆上去。对。别闲了，这个是怎么弄的？那个刚刚把它炒起来了。嗯。这一定要弄开，不然它会跟它粘在一起，我们分不开啊。嗯。好。哇，好感动哦！终于，耗时一整天，什么一整天？耗时两个月，好不好？耗时两个月，终于搬进来了。啊，那个把它盖子盖起来，看会变怎样？你看，哎呀，真的吗？它可以变乒乓球。哦，所以三合一。三合一啊，反过来是乒乓球，盖黑的是餐桌。餐桌。对。这个三合一。想假掰啊，对不？我知你冷笑养生的意思。哈哈哈哈哈哈。还是都可以。哎，现在没办法。我摆哎，稳着，是。就跨上去，哦，所以它这一颗就是让你直滑的啦。哦，对对对，这个是直滑的嘛，对不对？嗯。对。所以它还有，所以还有乒乓球拍。还有乒乓球拍跟网网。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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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。是不是很想来住我们家？哎呀，你没看还有攀岩墙。啊，还有花销哦，花销哦，就还可以有两根那个木棍把它卡住，把它，哦，哇，这个好贴心哦，看你分开哎，嗯，我们家其实是运动中心，啊，等。哇，太厉害了！所以他有副桌球，哎、欸，他真的有副桌球、欸，哎，对啊，哎、欸，来打一下，来打一下，打两球来录一下。哎、欸，你们谁会打、啊？对啊，入镜当 model， 剪刀。嗯。哦，那个代表队代表陈杰参加。公司队、嗯，公司队代表。那蛮安呢，对呀、啊。我看那个亮哥对玩的东西也是很开心，也很喜欢玩。还有后最后有决定给他拆的，这个真的是还蛮这个是做的蛮细的，方法蛮细的，对啊，所以他们在拆的时候是真的不好拆，但他没有组得回去，太强了、嗯、先不管了，可是他做这样子就算回去不稳也蛮稳的，也很稳啊，因为他本身就很重，很稳，来噔来站在五组陈杰搬家队，哈哈哈哈，但他最拍的烂的是拍整烂哦，对，哈哈哈哈，对，马上来一球，哎呦、会耶，哎、欸、你都没有过你落咯，对对对对。
落了。这个球没有弹性。还有怪球拍，我知道。绝对不是人的问题。对对对。对呀、啊，怪球拍。球弹不起来啊。这球真的那么烂吗？是不是球的问题？他只能说是。哦。要不然就是他的球技不好。耶、yeah, ，开心！太好笑了吧？费开打费时了这么久，终于把它翻上来弄好了。马上开打！打球啊！要换面啊，要换边啊，才能够卡榫啊。现在就变成桌子。耶、yeah, ，我太贪心了，反正用这擦就好了。耶、yeah, ，餐桌模式，噔，好，终于完成了，噔，太辛苦了，这个太贪心，买太大了，可是。就那个啊，这个已经比标准的中球桌还小一点点。对呀、啊，没错啊，就是它那个不够那个啊。啊、嗯哦、对对。啊、哦，所以它这有安装说明书哦。还有门框，哦，还有三脚架。有啊。嗯。好，噔，成功，陈杰搬家。好，下次还再来一趟哦。25楼到3楼，等，开始。在家拥有撞球桌加溜滑梯。练撞球跟桌球就可以当国手。球应该都一样。那个钉不进去，还是要钉墙。那个木头太厚了，哦、真的。对，还是要钉墙。对。假教学，真亏没。你就打进就好了。你就想办法打进就好了。
所以你们用那用椅子在接球，超好笑的。其他网子都掉在网上。哦，超好笑的。过来啊，过来。所以我们还要再有两根杆子啊。有啊。他有两根杆子。两根杆子，他的球杆杆子。头也快坏。粉就在地上。对。很轻，这个撞球桌一摆进来就觉得不一样，果然变成娱乐中心，活动中心的感觉。觉得这样感觉很有质感，不知道。家里有，我觉得蛮有质感的。对，对，计分仪，陪那个就是陪打椅。